么了？有点异响。对，大概是怎么着响啊？就感觉怠速的时候，你慢慢点刹车，它咯啦咯啦那样的响声。咯哒咯哒的响声。对，这样吧，来，你上车，我们去试一下吧。现在还有时间。只有开起来响哈。对。行，那咱去试试。还听到了，有一点点啊。是只有踩刹车？对，怠速的时候踩刹车。就是快停的时候。对。没听见，你再多试一下，我听听。这回没有，没出来。这回没有啊。哎呦，怎么没有了？妈，师傅们一上来又没了。多试一下，这异响，它有时有时无是吗？但是经常发生，经常响，这声音搞得让人听着心烦。哦，听见了，对吧？有一点。就是快停的时候，咯啦啦啦那个声音。对对对。哦，听见了啊，挺响的，还有时候。对。有时候严重，有时候轻哈。对。还有一个异响呢。还有个异响。对，打方向的时候，妈后边嘎吱嘎吱的响。打方向的时候。对。你说是原地打方向还是怎么着？跑起来打方向。拐弯掉头。对，只要打方向它就响。那还听到了。哦，咯吱咯吱咯吱的，听着后边。对，打方向的时候还响。听见了，听见了。这个咯巴咯巴的还是比较明显的，听着。对，就主要是在一个踩刹车的时候，妈有一点响的一个问题。就这两个东西，妈呀，天天听得让人头烦。一会儿到前面你别掉头，然后往那边开，车少，然后多掉头，我听听这个声音。好。我觉得掉头就是后边咯巴咯巴响，问题不大，估计是哪儿松了或者怎么着的。哎，你看吧，反正就这两个声音，走那边试一下。以前就是在这试的。对，这块车少嘛，这块车少，方便试车。就这个拐弯咯巴咯巴的哈。对，就这个声音。只要一打方向吧，后边就开始响了。走前面多拐两下，咱试试。好。左拐以后，那个路不是宽吗？好。而且没车。挺明显的啊。对。这个咯巴咯巴也挺烦人的。哎，还没有。踩刹车这个是吗？对。哦，有了。对，就这个声音。行。咯巴咯巴那个我再听一听。你来试一下吧。行，我开一下。踩刹车
就是震的那个响，我感觉起步也有点儿，是不是？我起步我油门加的比较猛，你加的比较猛，对然后我听不出来。就听见踩刹车了哈。对，反正这个问题只有低速有，我觉得。对。拐弯这个，感觉是最后边哈。对，我也感觉后边嘛，只要一打方向，后边就嘎吱嘎吱的响。感觉是最后边咯吧咯吧的，就这样打它就响。对，只要摸方向它就响。对。哎，咯巴咯巴这个，听着。拐的越狠，它越比较明显。对，尤其是掉头的那时候。整个车身摆动的时候。对。是吧？对。整个车身就是说做运动的时候，它比较明显。对。就像这样。这后面响得很啊，掉头的时候。这个我听着像是后盖在摩擦那个什么，我看看，调一下看能不能解决啊？这个应该好解决。调一下这个，哎，解压锁。OK， 给它拧的稍微出来一点，好关就行。我再试一下啊。没有了。是不是？你调的什么东西？调的后备盖跟它那个车体，它不是支撑的那个胶块吗？那胶块有点就是关后备箱压住以后有点压不紧了，所以在车身运动的时候，后备盖跟那个胶块摩擦的。哦。咯吱咯吱的。东西松的了。对对对，有点松了，给它撑出来点，让它一关住，撑住那个后盖。车体运动的时候它就不会响了。这个就解决了啊。然后踩刹车刚刚响这个，我再试一下啊。咱们先往回开着试，也挺明显的，就是起步跟刹车的时候，起步倒没那么明显，然后刹车，对，刹车的时候比较明显一点。对，起步的话你慢慢骑它就有点。对。但是刹车它会一连串的，快停的那会儿，刚，是吧？对对对。刚才我试着感觉就是刹车比较明显。你看这个拐弯这个没了哈。拐弯的没了。你感觉我车子换挡的时候还抖哎？起步有没有一点抖？我试一下。有点。这什么问题？有点轻微有点抖。对，有点抖。现在4万多公里，洗过节气门吗？这车？没有。一直在什么地方保养？一直就在我住的旁边，离得不远。有可能跟节气门脏了有关系，到时候我给你洗一下，再试一下这个问题。你们看看。我之前在我们家楼下检查过这个响，然后他们在就是踩刹车这个响吗？哎对，然后他们在我那个排气管最后边一节，然后在下面打了个洞，他怀疑里面有水，导致了它这么响。
反正这个响声跟尾节排气管极为相似，但是有水不会导致它响，也不会存水。原厂设计的有的会存水，但是也不会导致它响。我一会儿上架子看看吧。可以，上架子听一下。嗯。你们修这个大概要多长时间？多长时间？大概也就是大半天左右吧。因为这个踩刹这个异响，我得去试，然后看看到底是哪儿响的，试出来它那个节点，确定以后那样才能好判断它到底是哪里的问题。多半天。那行，你到前面把我先回去把车子放在你们那儿慢慢搞吧。你就在这儿住是吗？对。哦，然后咱俩加个微信，到时候有什么事你直接微信联系我一下就好了。行，那我就停这儿。可以，因为我就住在这边。行，好，我加几个微信嘛，然后到时候有什么事直接联系我一下就好了。可以。等会儿啊。好，过去了啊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有一个问题，那个转向灯你看一下，左转的转向灯。左转的转向灯。对，它有时候就你摁它不闪。哦。就这样没反应是吧？对，然后你有时候你使劲按它一下，它就好了。对，没反应不亮。对，轻微。对，它有时候接触不好，你们看一下吧。行，麻烦你们了啊。好嘞，那什么问题我给你发微信啊。对，到时候微信联系我就好了。行，好嘞，走了啊。走啊，慢点啊。好嘞。现在这个踩刹车这个异响，听着特别像是尾节排气管响的，但是不可能说是存在有水造成的响。咱们上架子听一下，大概就能知道了。然后它刚才那个咯巴响，就是后盖的那个胶块，因为它下扣的时候得有胶块支撑着，说白了那个有点松了，造成它车体运动的时候后盖也轻微有点波动嘛，摩擦的响。这个咱就上架。雨刷这个不是转向开关，这个估计就是里头修的可能性比较小啊，咱只能说拆开尝试一下，不行了我再给车主打电话。来，上车启动，我听一下。打着。我让你干嘛你干嘛啊？踩了松开，松开以后，等它完全怠速下来再踩。就这里边响。OK。我下来不？熄火。哎呀，这一下响的厉害，嘎啦嘎啦的，里边有问题了。先报价。现在它这个可以确定，踩刹车的这个异响呢，就是尾节排气管造成的。但是里边是什么情况呢？以前我割开过其他的尾节排气管，里头是一层一层的，它这个消声器里边是一层一层那种铁皮，就是网子的那种啊。它这个应该是开焊了，咱们等会儿
如果说车主确定换的话，把那旧的拿下来，原厂的从那上面那大铁皮，它那是个大筒子嘛，给它切开，看看里头是什么情况造成的，8、9不离10就是开焊了。然后给车主打个电话报一下价。那个尾节排气管咱刚才看了一下价钱，原厂的拿的是1050一个，然后品牌的是700块钱一个啊。还有更便宜的，500块钱一个的。咱就给他说一个原厂的，一个品牌的就行了，就不考虑那个最便宜的了。给他扣个微信。喂，哎，你这个车我现在上架子看了，它踩刹车那个异响呢，就是一踩刹车低速的时候，咯楞咯楞那个异响，就是这个尾节排气管内部的原因。内部排气管后端。对，就是。那是不是和我上次那个打的洞有关系啊？那个。你说那个修理厂给你打那孔是吗？对。跟那没关系，跟那没关系。你说它内部坏了是吧？对对对，好的，那现在换一个大概要多少钱？那个的话，我刚才给你查了一下，品牌的一个是950。那么贵？那原厂的呢？原厂的一个1500多块钱吧，差不多。那么贵啊，这东西？它尾节没什么东西。它是一个大包，咋说呢？这个尾节体积来说的话不算小，你知道吗？有特别便宜的那个，我觉得就没必要考虑了。副厂点的还能便宜点？我上次还在你这儿打去，没有收我钱，看您挺实在的。你这样吧，我换品牌的，我看到时候适当给你优惠点，好吧？对，能优惠一点吗？行。这东西妈太贵了。行，好嘞。好，你再给我看一下那个转向灯，别忘了啊。行，好嘞。好，先这样说。好，好。我说5分钟就5分钟，知道吧？几分钟了，吹牛逼呢？这他妈50分钟了都快。晃，这晃不出来呀！来，咱俩抬着晃。我操，你慢点，不行，晃不出来这。把新的装上就知道响不响了。来装。上去打着，先听一下，然后再录试一下。打着，还是跟刚才一样，给油门。OK， 行了，熄火。现在听着没了，路上再试一下，一会儿。给我切了啊！你等会儿，别急。他等会儿我路试好了再切。我操你拆的不快，我操切起来都挺快。等会儿，我开出去试一圈，试好了再说，最后再切它。你万一没好，它切了没了。这个开关呢，咱们已经拆掉了啊。像这个现代这开关大灯组合开关，特别爱犯毛病，就纳了闷了。原厂呢，我见过最快的2万公里都有坏的，就是这个转向，老爱犯这个毛病。这个开关呢，咱们已经打开了啊，看一下。
这边这2道杠啊，它是转向的，后边这是远光的。转向的这2道杠里头，明显的油污比较大，就是说摩擦的看着状态不是特别好啊，特别脏。然后这边雨刷的呢都挺干净，看一下，明显的挺干净的。这边呢黑了吧唧的这个道里边，所以说把这个上面这个接触点清洗干净，砂纸轻微打磨，把它往上掰一掰。主要是这个面板的接触点啊，给它清洗干净，打磨，轻微上一点润滑脂，然后再装上试一下，应该问题不大。现在咱们就不扣盖呢，直接拿上试试。OK 了，就直接装，不 OK 直接换。OK， 现在这个后盖咱没扣啊，主要先装一下，装上试一下，看行不行。行了，我就直接拔下来，全部装好。不行，就直接换，就不考虑了。8、9不离10是没问题的，这玩意儿好使，好使。先别拉那小杨，好使，好使。没问题，一下都不带卡顿的，非常灵敏。它之前呢，就是你掰下去，闪2下就没了，或者是直接就不闪，你得压一下，或者是抬一下，它才有呢。再试试右边，试试其他灯光，雨刷。OK， 好了，装好。这车现在目前跑的是44523公里。这个节气门的话是比较不好拆的，得拆掉上面的壳子、电脑、发动机电脑、电瓶、电脑支架全部拆掉，因为在这底下呢。那个车呢，咱们都弄完了，问题也都解决了，给他。现在给他打电话让他过来开。喂，能听到？能。你的车现在都弄完了啊，可以过来开了。弄好了？对对对，都弄好了。那尾节换了吧？那个排气管？换了，尾节排气管换完了以后，路上都给你试好了，就是踩刹车那一响已经没了。哦，那打方向响还有没有了？打方向那个咱不是调完后盖就没了吗？然后就是，对，调完后盖那个异响解决了，还有就是转向开关那个我给你拆开，里头它是太脏了，然后重新给你调了调，然后清洗了一下，这个转向开关这个问题解决了。还有起步抖动那个是节气门太脏了，你4万公里都没洗过，然后已经节气门里头已经积碳起痰了，都给你清洗完以后，现在试着起步抖动这个问题呢，它比以前好太多了。然后就是说还是轻微有点，但是你这个不是 1.6T 双离合干式双离合嘛，然后它原厂多多少少都有点抖动，但是比以前好多了，现在试的。对对对。那大概多少钱？一共是950，然后就是相当于换个尾节排气管的费用。还能不能再优惠点老板？没多要，真没多要，给你拆那个转向开关，还有洗节气门，调后盖咱就不说了，那顺手的事儿。这洗那转向开关跟洗节气门的都没给你收费的。那行，那我待会儿过去开吧。
嗯，行行好，哎，这个你们现在还有时间帮我请一下车？行，没问题没问题，好嘞，我待会儿过去看。好好好，他这个客户呢是咱们他来了一回给他打个气儿，但是没收费，但是我也忘了，估计不是我打的，因为统一打气儿都是规定不收费的。这打个气儿顺手是嘛，然后他就过来了。一般打气儿的基本上都是附近住的，然后这过来了，相当于这次就是为了稳固一下这个客户吧，相当于。